安可乐，你为什么在交友网站帮我看上话来帮我交女朋友？还有你到处跟别人说我是你姐姐，还问罗汉叔叔有没有女朋友，到底想干嘛？就帮我找男朋友。你到底在想什么？你才10岁耶，干嘛帮我找男朋友啊？还有这些交友网站你从哪里找来的？你学坏了是不是？我是在帮你制造恶习。我不是告诉你，我不需要交男朋友，我也不想要交男朋友。你到底想要我怎么样啊？还是你觉得一定要有个爸爸你才会幸福快乐？好，你在这边帮我选一个男的，我马上跟他结婚，这样你开心吗？